你有冇發現點解有啲男人一世人都做唔成咩大事，有啲女人呢一生都過緊啲苦日子呢？真相可能就隱藏喺呢48句嘅古訓當中喎。如果牢記於心啊，一定會對你有所幫助㗎。亦都可以轉發俾屋企嘅小輩一齊學習成長。中國傳統文化裏邊呢，隱藏太多精髓同埋智慧啦。我哋即刻開始。老人本是家中龍，越是偏誰誰越窮。男人心軟一生窮，女人心軟腰帶鬆。女子不勤難為色，男子無志難成器。妻見夫窮跟人走，狗見主貧死也手。娶妻先看娘，嫁夫要看爹。小財靠努力，大財靠運氣。莫笑他人穿破衣，10年河東轉河西。親戚再親少來往，朋友再好別共財。使錢容易賺錢難，不藏汗水不知閒。再窮不善朋友，再富勿忘恩人。窮死不耕匠人田，餓死不打親戚工。矮人肚裏3把刀，禿頭男人智商高。情商太低把聲大，龜背蛇腰不可交。女人無德便罵夫，男人無能打老婆。冇錢別往娘家跑，錢多不往東廂房。娶妻要娶窮家女，雪梅不找半邊天。還錢見人品，借錢見人心。人冇錢不如鬼，湯冇鹽不如水。錢財不外露，家醜不外揚。親戚不共財，共財斷往來。晚上不梳頭，夜裏不吹哨。兒行千里冇擔憂，冇行萬里而不愁。3歲打娘，娘會笑；30打娘，娘上吊。燒香的人不一定是善人，乞討的人不一定是窮人。水太深，風太大，沒有實力少出聲。麻雀只進富貴家，燕子不進苦寒門。家裏無人不進門，家裏有客不掃地。豬來窮，狗來苦，貓兒來了開當鋪。發煙不漏人，敬酒不越人。食飯不抖腿，筷子不指人。當眾不挑牙，夾菜不起身。一寸光陰一寸金，寸金難買寸光陰。飲酒不失態，食飯不發聲。水果不送禮，鮮花不送菊。富家窮養出貴子，窮家富養出敗家子。人窮力氣大，肚餓胃口開。寧可分口念佛，不可掃口罵人。食飯不敲空碗，飲茶不留正茶。3年學說話，一生學閉嘴。時不三思終有悔，人能百忍則無憂。窮在鬧市無人問，富在深山有遠親。不看富時誰敬酒，要看難時誰伸手。說話不把話說死，做事不把事做絕。紅事不請不到，白事不請自來。汗水未乾冷水莫沾，威力不負重年輕莫勸人。3分天注定，7分靠打拼。最後祝大家越嚟越好。